哎，那个呢？什么那个？就孟小冬他妹。人家叫英国。啊。洗衣房呢？有他哥在，你们能成吗？要不你们先地下谈着，不让他哥知道。什么地下？还没谈成呢。我看过他看你的眼神，迟早的事儿。真是懂事了啊！嗨，拜拜，我们走了。哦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哎，拜拜。嫂子再见。淘气。打扰你们了。哦，不会，不会，不会，有空常来。林阳在楼上呢，我送送他们。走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有空常来，我在说什么？上周你走，我说好了请你吃饭，有空吗？没空也没有关系，我就是随便问的。那个你继续，下周也行，都行，没事。不就是顿饭吗？我慌什么？不用开门，约个时间吧。明天10点出发 ，OK 吗？或者10点半吧。10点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你刚干嘛呢？站门口回味这么久。我说你这进度够快的呀！你们在洗衣房约会不没多久吗？闭嘴！早知道刚才就应该我下去送衣服。陈安安这个人，3竿子打不出一个屁来，问他半天也说不出个4、5、6，白白浪费了一个偷看你们约会的名额。你要再废话，今天晚上你睡沙发。我约了人。这么晚出去啊？会不会不安全啊？没事。正义，救命！那个，就是以前如果有人跟你表白的话，你会怎么说呀？林阳，你小点声行不行？你跟我性格相反嘛，你说的话我能清醒一点。那个你跟我说说，他都跟你说什么了呀？他怎么跟你表白的？看得出来，我想追你吗？
牵起来也不太认真啊。有吗？如果假设啊是认真的呢，你会怎么说？那这得分情况吧。如果说我喜欢他，那我就会说，啊，是吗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要不然你再表现的明显一点。要是我不喜欢他，那我就干脆直接不理他，我让他自己找个台阶一下，就翻篇了，这事儿啊也就当过去了。哎，你赶快跟我八卦一下，他到底是怎么表白的？那个信号不太好，我听不见了，我先不跟你说了。那个真像我妈呀，每天在客厅里给我守门。我要是不回家，她就不睡觉。深更半夜的，你不怕蛀牙呀？小美女感动了，你给她守门。你睡不睡觉？哦。
一堆糖，也没想好到底怎么办。你有男朋友吗？或者说，看得出来，我想追你吗？我是有事才早起，你怎么不多睡会儿啊？约了人吃饭，10点。大哥，你是不是看错表了呀？现在才几点啊？这星期没怎么事，太累了，怕一觉睡过去就是一上午。洗个澡吃饭还能清醒一点。是面试吧？紧张不？嗨，没事儿，你这个大学霸还怕这个呀？不过，你要是真面试上了，是不是至少是5年都要在这边工作的呀？我走了。是在等洗手间吗？哦，你用完了？要不我先收拾一下，然后你再洗。不用，我不洗澡。不，我昨天晚上洗过的。嗯。他竟然用的是刀片，不是电动的。手要抖的话，不会刮破吗？早饭一起吗？好呀，谢谢。好
谢谢。真厉害。谢谢。我特意问了我闺蜜，她说这家的龙虾意面最好吃。好像我们今天一起吃了2顿饭哎。还真是。不知道的以为我追你，话这么少。我一会儿吃完饭就直接去车站了。你今天就要走吗？对，晚上约了教授。那赶紧吃吧，不说话了。没事，不着急。吃个饭的时间还是够的，慢慢吃，没那么着急。又不说话了。怎么了？我们北城来了个教练，是东新城过来的，姓许。他说知道你。他跟你说我的事儿了吗？那你有什么想问的？你当初为什么退役啊？他没跟你说吗？我为什么退役？没有，我们没聊几句。我其实就是好奇，你从东新城出来，为什么不换一家球社呢？才知道原来你成绩那么好，不继续多可惜啊。当时就是突然想读书了。哦，我小时候认识2个朋友是女选手，她们也是突然想读书，然后就退役了。其实我觉得也挺好的。